会首先呢会对一个胶囊里面进行一个加热，110度的高温加热。加热完之后呢，它会从那个机器里面直接灌注到我们的口红管身里面。那口红管身注入完，它会进行一个冷却的时间，冷却完之后它出来就是可以拿到一支新鲜的一个口红，是这样子的。那么从这个角度上来说，就是我们讲农民真的就可以，这个空调种地，因为这个系统非常的简单，就是你只要点进去，你使用哪一款机器人，把它拖过去，让它去下一个指令干活，然后你其他什么事情都不用做了，它是全自动化运行的。它最主要的核心技术是搭载了我们自己的激光雷达的 SLAM 的这套生态环境，还有我们的一些 AI 的控制系统，包括我们的自主定位系统。